好多的海鸟，大海已经开始涨潮了，现在看到吧？都成群成群的。有个好大的螃蟹，看到吧？这里还有个是虾，小虾米，上面长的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水灵的，这就不要了。看这个，我去，这个好大，好漂亮。这种螃蟹漂亮吗？赤甲红，这靠颜值的。这种螃蟹是绝对是靠颜值的，确实也漂亮，也好吃，大夹子好吃。再一个，这叫做梭子蟹，也叫做飞蟹啊，也叫做飞蟹，因为它是海里面跑得最快的一种螃蟹，应该是最快的，没有比它再快的了。这个有没有认识是啥呢？我看看，这个有没有知道的？看这个东西，哎，怎么不动了？哎，一阵做好长了。它是海里面的，这是海里面的。你看它和河里面的稍微颜色不一样，这是海里面的水蛭，啊，不好看。看到没？看到前面有个水泡，看到吗？一直在水泡，给你们看这是什么？这个地方是绝对有东西的。哎，不动了，就在这里，我已经发现它了，是一个隐形高手啊，它都埋在沙子里面，在这呢，看到吧？哎，我给它整出来。哎，看它会拍，然后把自己又拍到沙子里面了。这个，哎呀，这个不是多宝鱼啊，看吧，又拍到沙子里面了，又看不着，它只会有一个透气孔露出来，看吧，看到这透气孔了吧？在这里呢，在这呢。这有个皮皮虾，为什么它不爬呢？嗯，这么老实吗？一个好的皮皮虾一定要会做仰卧起坐。哎，你看，别动啊！我看你会不会做仰卧起坐。一个好的皮皮虾，它一定会做仰卧起坐的。再来一个。哎嘿，皮皮虾它弹上特别的疼的，如果被它弹到的，你看，我去！这有一个猫眼螺，它是从这里啊爬在这里，这个它缩水很快的，咱希望它的话，水不要缩得太快，给它发出来。啊，在这吃东西呢啊，吃了一个好大的蛤蜊，别看它猫眼螺这么小啊，它可以吃这么大的蛤蜊的，它会给它在这个地方开个小洞。就摘了这条大鱼，今天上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受伤了这条鱼啊，这尾巴这个地方，这上面受伤了，马上要涨潮了，潮水也涨上来了，咱也得回去了。